你好，我是独活男子 Leslie，欢迎收看我的日本生活记录影片。位在和歌山县的高野山，是日本佛教的圣地，由弘法大师于平安时代初期创立，常年参拜人潮络绎不绝。在这样一个充满灵力的圣地中，我的小旅行却遭遇了无法拍摄的惨况。不过，也因为这个状况，我遇到了最温暖的人情味，也学会了转变心境的泰然。现在就跟我一起前进高野山，看看在这2天1夜的小旅行中，我的旅程经历了什么样的高潮起伏吧。早晨的天空被厚重的云层笼罩着，出游的兴奋感却没有因此而被压抑。从京都到高野山，大众交通有2种方法，一种是坐电车，再换成登山缆车及巴士；另一种是从京都车站坐期间限定的巴士直达高野山上。2种方式我都想试试看，所以去程坐直达巴士，回程再坐缆车和电车，这样就能看见不重复的风景了。从市区开往郊区，远方的山头被厚重的乌云覆盖，这时候的心情还停留在前往神秘之境的期待和兴奋。巴士在中途会休息20分钟，除了上厕所，还可以买一些当地特产。如果忽视雨天出游的不便，其实烟雾缭绕的山头也别有一种自身仙境的雅致呢。从京都出发，大概2个半小时就会抵达高野山的大门。从这里开始，就正式进入圣地的范围了。大门是1705年重建的建筑，高25公尺，是一座2层楼的5间山门古迹。左右2侧的人王像，据说是继东大寺南门人王像之后的日本第2座巨型雕像。由于周围没有其他的建筑，大门显得有点孤单。
但是站在大门底下，却又不自主地感叹这座建筑的宏伟。穿过大门，象征将烦恼隔绝在外面，只允许带着清静的心情进入圣地。这时候，天空落下越来越大的雨滴，也像是洗去世俗杂念的仪式。连接高野山、熊野三山以及去年去过的吉野山这3个地方，和古代京都及奈良之间的参拜古道，展现了独特又显著的普世价值。2004年被登录为世界遗产，全称是记忆山脉的圣地和朝圣之路。虽然来高野山只是周末散心的小旅行，但是越来越大的雨势，让这段旅程变成艰苦的修行，好像更能感受在这里流传千年的文化。从大门步行不到10分钟，经过山上唯一的一家便利商店，就会到潭上伽蓝了。高野山区域内目前留下117座建筑古迹，而潭上伽蓝这一区是古迹最集中的区域。来高野山也一定不会错过这里。中门是伽蓝的正门，最早建于西元819年，但中间经历反复的烧毁和重建。现在的中门是2015年重建的2层3门建筑。门的正反面安置了4天王像，以威严的气势镇守山头。穿过中门，就会看见高野山的正殿金堂，这里是举行重要活动的主要场所。西元816年，弘法大师创立了佛教宗派真言宗，并建立高野山的寺院建筑群。到今天已经超过1200年，高野山发展成一个活跃的佛教道场，成为日本的宗教圣地之一。而金堂则是高野山创立时最早的建筑之一。现在的金堂是1932年第7次重建的3型屋顶建筑。金堂供奉药师如来，里面还有画家木村武山所描绘的八公菩萨形象。走进金堂里，外面低厉的雨声瞬间被转为静音，只留下参拜游客祈祷时的低语。虽然里面不能拍摄，幽暗的空间却能带来心情的安定，像是通过滂沱大雨的修行考验，进入天地合一的境界。为了纪念鸟语天皇而建的六角金藏，曾经存放金漆抄写的荒川经。金藏有个可以推动旋转的把手，围绕金藏旋转1圈，就能获得念诵所有经书的功德。
长约21公尺的狭长屋体建筑，是1594年重建的三王院，是供奉地主之神的地方。西塔高27公尺，从外观看是由木头打造出来的复杂结构建筑。现在看到的西塔是1834年重建的建筑，主要供奉大日如来。旁边还有孔雀堂、准之堂及玉隐堂，后面还有根本大塔和其他古迹建筑。但是雨势越来越大，所以我想先去吃个午饭，看吃完午饭后雨会不会小一点。暂停参拜的决定是对的，因为雨大到连建筑外观的细节都看不清楚了，且然范围内只剩下奔跑躲雨的游客。这好像是第一次因为外在的原因暂停了拍摄，只好带着无奈的心情先去吃个午饭。跟着 Google Map 评分最高的指引，我找到了这家餐厅。本来要休息的老板娘看到雨势很大，就叫我留在这里躲雨。在等待乌龙面的时候，老板娘怕我饿，先招待了一份炸薯块。喝下第一口汤之后，我知道这里为什么评分很高了。温暖鲜甜的汤头，一如这里的人情味，在艰困的环境中，像是一股暖流，驱赶了被暴雨袭击的狼狈，转变成安心的自在，这是超越味觉的感受。吃完乌冬面后，雨势仍然没有变小。老板娘跟我说，如果不急着走，就休息到雨小一点吧。日本的高级料理虽然让人惊艳，但是高野山上这一碗平时的乌冬面，一定会让我记得很久很久。以前我会很执着，
一定要走完未尽的行程。但这场暴雨好像是在告诉我，试着接受未知的变数，学会享受眼前的幸福。我打算先入住宿房，把提早休息的时间当作是这场暴雨带来的礼物。高野山上没有连锁的星级饭店，想要过夜的话，大多会找由寺院管理的宿坊。由于是寺院管理，所以吃住都像是在体验僧侣的生活，不会有过多奢华的享受，却是一个五脏俱全的温暖小窝。换下湿透的外衣，开始享受放空的时刻。虽然是以旅馆的形式进行体验，但福之院本身是一间超过800年历史的寺院，主要供奉祈求婚姻美满的冉冉明王。寺院内还有很多古董可以欣赏，也有小小精致的庭园可以观赏。还可以参加抄写经书或晨间读经的活动。既然在寺院，当然要尝尝这里的精进料理了。精进料理是遵循佛教戒律的膳食，使用高野山的时令蔬菜，像是高野豆腐、金山寺芥末等独特的风味。晚餐被安排在包厢享用，而且会尽量和隔壁桌的人错开时间，这样就能很自在地享受独处的时光。在上菜的时候，僧侣会详细介绍每一道的食材和食用方式。我比较意外的是，他们的英文非常好，而且还蛮幽默的，跟我印象中严肃的僧侣很不一样。
吃完晚饭后，雨也停了，潭上茄蓝的建筑群有夜间点灯，正好可以去看看。白天只顾着低头躲雨，没注意到头顶的叶子已经开始转变颜色了。白天看根本大塔，庄严的氛围凸显塔身的神圣。而夜晚看根本大塔，橘白相间的塔身搭配灯光，加上周围一片漆黑，好像放大了高大威武的气势。根本大塔主要供奉大日如来，高48.5公尺，是日本最早出现的方形双层宝塔建筑。方中带圆的多宝塔结构，象征天圆地方的思想，方圆合在一起就是宇宙。绕着根本大塔走一圈，就像是在大千世界接收从天而降的灵力保佑。金堂虽然是正殿，在夜晚却把光环让给了根本大塔。茄蓝区内虽然光线昏暗，却更显神秘庄严的气氛。西塔孱若烛火的沉静，玉影堂成排灯笼的微光摇曳。根本大塔的坚定光束，让这场夜晚参拜像是摆脱白天暴雨的凌乱，回归心灵的平静。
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透过窗户洒进房间里的晨光，跟前一天的狂风暴雨像是两个世界，也像是宣告昨天的惨况正式结束了。每天早上，我习惯用一杯咖啡刺激感官，唤醒一天的活力。不过，素方提供的精进料理早餐，却没有任何刺激的食材，而是以贴近天然的当季食材，自然的回到清醒的状态。看似无味的食材，味道相互叠加，其实健康也可以很简单。净化身体之后，接着要继续今天的净化心灵之旅。金刚峰寺是高野山真言中的总本山寺院，最初由丰臣秀吉于1593年建造。现在的金刚峰寺是1863年重建的建筑。穿过重要文化遗产的正门，就会看见大雄宝殿。屋顶是用柏树皮层层堆叠而成，而屋顶上面的水桶是用来储存雨水。一旦发生火灾，屋顶上会洒水以湿润屋顶，达到灭火的作用。唐坡峰寺的屋顶，雕刻精美的玄关。光是建筑的外形就足够让人流连忘返。钟楼是1864年重建的重要文化财产。室内无法拍摄，但是每个房间的拉门会都堪称一绝。走过主殿，穿过走廊，走到内殿，就会看到日本最大的枯山水庭园潘龙庭。这座庭园是为了纪念弘法大师，在他逝世1150年建造的。石庭中的一对龙在云海中对峙，也像是在守护着内殿。代表龙的石头是从弘法大师的出生地四国的花岗岩所制成，而代表云海的白沙则来自京都。我在京都的圆光寺也见过一个潘龙石亭，当时已经被他的气势所震撼。
而眼前的石亭更是带来加倍的震撼。石块白沙围绕着古迹建筑，背景点缀些许的红叶和各式绿植，奔放的意境却带有精巧的布局，和室内细腻的拉门会形成阳刚与温柔的对比。依依不舍离开潘荣石亭后，走到奥书院，穿过厨房就结束了。在灵验的圣地祈求行程顺利，就前往下一站奥之院。奥之院距离金刚峰寺有一段距离，不过公车班次很多，10分钟左右就会到达。奥之院是高野山最神圣的地点，2公里的参拜道通往弘法大师最后长眠的灵庙。沿途会经过超过20万座墓碑与纪念塔，还有大大小小的寺庙和佛像。这里的红叶比较多，会参拜增添视觉上的美感飨宴。沿途被百年树林的参天大树包夹覆盖，沐浴着神圣佛光的石群，散发出浓郁的历史气息。可以在玉公所祈求玉珠印，或是为水象地藏浇水祈福。过了玉庙桥就不能拍摄，可以静下心来与大师对话，好好的感受这里每寸土地的灵力。离开奥之院后，我又回到了潭上伽蓝这一区。前一天体验了雨之伽蓝和夜之伽蓝，今天再来好好的欣赏晴之伽蓝。正门的四天王像在阳光的照耀下，似乎更具有力量。
同一个角度的西塔，在红叶映衬下，多了一分温柔。刚好遇到祈福的仪式，拿到一张带着祝福的树叶。听着规律的钟声震荡，心情却越来越平静。还可以坐下来，好好的欣赏根本钟塔。同样的位置，昨天还是让人奔跑躲避的狂风暴雨。今天却变成了和煦阳光的温暖怀抱。旅行好像人生的缩影，不总是风风雨雨，只要带着希望走下去，总会有遇见阳光的时候。山上唯一一家便利商店旁边有家美式餐厅，下山之前可以在这里补充能量。小小的空间，络绎不绝的人潮，享用午餐的同时，忍不住回顾了这2天的小旅行。虽然我并不想感谢昨天的暴雨，但也因为这场雨，我看见了3种风貌的高野山。转念思考，也许就是这座灵山圣地送给我最好的礼物吧。从高野山上坐公车约10分钟会到高野山站，这里是缆车和公车的衔接车站。小小的高野山站，还藏了这段旅程的最后一个惊喜。2楼除了有个小型的展示空间，记录了车站和铁道的历史，旁边还有个无敌视野的观景空间，坐在这里发呆，为这趟2天1夜的高野山小旅行画下完美的句点。缆车可以使用 IC 卡，只要5分钟就下山了。中间还能很明显的感觉到坡度很陡。
极乐桥站也很有特色，一定要抬头看看色彩缤纷的天花板绘。因为是铁道的最终站，还停留了一些特色列车，铁道迷一定会很爱这里。We'll go to the park, laugh away the blues. People will stare, asking have they lost their minds. And when it gets dark, 相较于坐巴士， we'll play 我似乎更喜欢铁道旅行，因为火车运行中会发出哐当哐当的声响，像是可以预测的规律，好像会让人觉得安心。 when my dreams get so 旅行的时候，我们总想着去尝试一些新鲜的体验，带着冒险的精神，其实内心深处还是希望安全可控。你在旅行的时候，喜欢详尽的规划路线，并且尽力的去完成， to find 还是喜欢自由安排路线，忍受小小的意外，并转变成惊喜呢？ so 如果你也喜欢透过旅行思考人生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在见识不同世界的时候，也能看见不一样的自己。 for a while. When you lie, 窗内路多落苦有西谷内。 you lose your way. I'll be the one to guide you home.